中视新闻的独家消息，有一名自称遭到中共政治迫害还有对921处理不满的男子，他上午是拿着一瓶号称是汽油的不明液体，就跑到立委办公室持刀扬言要自杀。虽然警方好说歹说，但是这个人他还扬言要放火，双方总共对峙了长达20分钟，气氛一度紧张。手臂来了，手臂来了，来他叫我都不怕，我都没想要地面回来，手持塑胶刀紧紧抵着脖子扬言自杀，男子手上的不明物体更仿佛不定时炸弹，让警方绷紧神经。饿了饿了，你回来不了，我死的家，你回台湾来卖我，我来报警，我来告假，中国。由于男子威胁自杀的地方就在立委办公室所在的中心大楼底下，担心不明物体可能扩大伤害，警方拿出灭火器，双方对峙长达20分钟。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现在够。对啦，走你来啊！新郎无亲无戚无事无灾，走你来啊啦！遐别个同志啊，今日啊，敢叫方委员出来？你走你来啊！我要见到方委员啊！先走，你先跟你讲，你要什么诉求，我要跟你转达。最后关头，男子开出条件，事件终于有了转圜。你来给我来讲，你来来来，过来走你里啊！来走你里啊！走你，走你里啊！啊，你要找走你，好，找委员啦。收票，进来，好，来进来，你跟我讲，查甫囝，你今仔日啊，查甫囝，来进来，查甫囝，你讲的哦，今仔日来。出去找黄秀柱。好，好，好，找你来啊！你先坑了，先坑了。你太浪快啊！坑了啊！921地震，做准备再做。苦劝之下，男子终于丢掉刀子，结束愚人节的一场赎金。